The woman lost her innocence by a twist of fate while saving someone. To her surprise, the man turned out to be her own sister's fiancé. However, her sister despised him for being poor, unaware of his true identity. 苏青小姐，请你嫁给我，好吗？我赵一萌对天发誓，从今以后不会再让你受到任何委屈。如果你愿意，接过我手中。庄雨墨，苏家人都知道你是我的备胎，现在你向苏欣这种破鞋求婚，你这不是打我的脸吗？滚，否则我要真打你的脸了。变心真快，看我们影美不答应立马换回去，真是一出好戏啊。庄雨墨，难道你还有一丁点薄情？现在我宣布你我之间两不相欠。等我参加完龙帅的卸甲大典，我就立刻斩毙了你。我愿意。说你是破鞋还抬举你了是不是？啊，苏倩，老娘不要的东西你还当个宝？我真的，我跟你，啊！你敢打我？你再帮我女人一句，小心我杀了你。秀儿，我们走吧。苏倩，你别忘了。我爸和我奶奶已经替你找好了婆家，你要是现在跟这个男人走，到时候奶奶一定会把我们全部都赶出苏家产业。没有了苏家，我看你拿什么养你小野种？看在我们昔日的姐妹情分上，我再给你一次机会。这个男人，你是不要呢，还是不要呢？不要害怕，有我在，没人敢欺负你。